不管说认不认识啊，其实我倾向于就算自己社内干部自己要戒，不要私下口头答应的，你还是照程序来，你就写好了。不管是器材，不管是书籍，甚至我认为你跟别人借东西，最好也条例化出来比较好，不会说之后发生了什么事情，大家口说无凭。那种问题很麻烦，尤其是相机这一类的东西。我带你们，我从82年带你们到现在，跟我感情非常好、非常好的学生比比皆是。但是，我有一个，就是算是自己的一个坚持也好、立规也好，要借我的器材 ，OK， 没有问题，赖卡我都借，但是一定要我在场。也就是说，哎，我如果跟你们一起出去，你们想玩玩的话，没有关系，我在家见你们玩都没有关系。到目前为止，好像只有破例过一次，比较特殊的状况。那你说是我小气吗？是我小气，我承认。今天我一组莱卡，我让你拿出去的，在我手上好好的。你跟我的借去了，刚好又是梅雨天，你保护你保护的好好的，然后你就把它放在防潮箱里面，也没有使用。好了，你总不能跟我借太久嘛，一个礼拜拿来还我啊？好死不死就是正好该死，在我手上没有问题，在你手上没有问题，拿来再就是回来的时候就是有问题，那你说这怎么办？那时候我们不要讲说丢掉还是什么的，那个用感情会断掉的。在我手上没问题，在你手上没问题，拿回来要还我的时候，问题出来了。那你说这个问题应该如何处理？好，这种东西有时候很怪哦，真的会这个样子哦。先建立起来吧。把你的表格先，之前不是写在就每样东西都建立，比方说只有七本书籍，因为我们书籍是不见最多的啊。我这里也是不见好多书籍啊，我不知道都。老师问在。那、啊、你也吭个声在那里笑干嘛？啊？哦，我就顾不跟你恭维啊。对啊，急了，然后请你也讲个话好吗？我就顾不跟你恭维啊。你看老师嘴好紧嘞。对。啊，最近如何？最近哦，拍照啊，拍得像哎那个背影一样、哦。很久没来，然后看到。是你太久没来了。对啊，我太久没。很久没来，你在忙什么啦？写论文。写论文？哎，我都没有说我在忙写论文啊。因为我九月中。你写多久啊？我九月中要当交换学生。哦，恭喜！到哪里？到哪里？奥地利。奥地利啊，奥地利不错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我有朋友在澳北。奥地利的北部那边、他不算交换学生，他就是去留学。因为可以啊，教授太混，都 OK 啊，太容易混。只要你们想带的话，我觉得是。不过我是比较喜欢带年轻的妹，那种动物有没有？左边就有、啊。有。老师不用，老师讲句实话，不用左边。好，上面就一个啦。哎、欸，对哦。真会说话，不愧是玉贤，真的。我说我16岁就要把它加掉。16岁，哎，老师，这样不好意思，我已经过那个安全生育年龄。你是说你更年期了？可能。其实才开始。你也知道，在热带地区老得特别快，台南那种热带地区。老师最近有没有在运动？哇，最近睡觉都没时间了。不行啊，要运动啊。嗯，最近去红草干。有没有红？今天有没有红？啊，在忙什么？拍照啊，我还能忙什么？好像可以忙了很多呢。对啊。老师，你为什么不拿你家丹丹来？老师可以借你家丹丹回台南几天了。好啊，你把他带走，耶、yeah。不过他现在夏天了就。I pick that always walk out.